再我们看下一个章节啊，下一个章节阶段因式分解，这个是国中里面当中内容100%啊，没有多加新的，它只是把之前你感觉比较难做的东西再把它重新讲一遍。因式分解有3个系列啊，有3个系列啊，一个是提出公因式，这个绝大多数都会，眼睛有注意看的话就会有提出公因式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叫做利用乘法公式。基本上你看到平方哦，次方比较大一点，通常都会使用这个乘法公式。第三个话是最常见的叫做十字交乘法，绝大多数都是用这3个。那当然，如果比较复杂一点，你可能就会想到一些，比如说把未知数换掉这种范围的方式来写，哦，这种也是一种考量。那就根据题目，你就做不同的配置。像第一个这个配方是次方比较大。那应该可以十字交乘法，只不过你的对象应该是平方，也就是说你要把左边原本是 s 跟 s 的话，应该要把它拆成平方跟平方，这样乘起来才会是次方，啊正中间才会是二次方，尾巴是常数。144拆2个相减144，相减是7，我不讲负7啊，我都讲这个拆成的数字相减会是这个数字，啊这个7跟负7只差一个负号而已。好，144，那144的话呢，慢慢猜啊，1配144，2配72，3这数字应该蛮接近的，3配上48，4的话呢配36，5没有6，这样接近很快啊，要差很远。6的话呢，166，哦不对，260，24，还是有点远。6、7、8、8的话呢，8、8、8、1、8、8、8、8、6、14、18，还是不行。9的话呢，192、199，9的话54、9、26，啊这样还是差7的，就这个嘛。慢慢写啊，越接近啊，所以9跟16。那9跟16写出来的时候呢，要2个相减，那谁减谁？看正跟负。负的话代表说数字大那个应该放负号，数字小放正啊，这样才是负16加9跟负7啊，这是十字交乘法里面当中的技巧。来，这样把写下来的话变成 s 平方加上9，s 平方减掉16，眼睛轻一点就看得出来，这样平方平方这叫平方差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不行啊，因为是要平方和平方的公式哦，所以变成 s 平方加上9，这的话呢 s 加4跟那个减4。OK， 这是你的第一题。再来第2小题的话呢，那就是马上就出现了，这里面当中写的会有很多种未知数，应该不是会很多未知数，应该是很多种类型，这2个同类，这2个同类，然后就把它换成这个叫 A， 那这种叫 B， 所以你把原式改成叫做2倍的 A 平方减掉3倍的 AB 加上 B 平方。做这个的配置的原因，是因为至少说我先专心在分解，分解完再丢回去就好了，这样你不会觉得那么复杂。好，那是十字交乘法2跟1，1跟1啊，相加会是3，有到负的那就负2跟负1，合理啦。左边2，右边1，中间合起来是3，所以是2倍的 A 减 B， 右边的另外一个是 A 减 B。这没有等于0哦，不要自己乱接哦，不等于0哦，这些分解了，分解不是方程式哦，方程式才会有等于0哦，它分解没有，把东西丢进来啊，丢进来的话，它是一个多项式，所以呢，你必须帮它用括号写2也可以减1，避免你在减的时候呢会不小心写错。这边是 B 的话呢，这里可以加3，那右半边的话呢是2x 减1减掉 x 加3。这应该都是讲很多遍的啦，啊，这应该要求很多遍，这个应该算是比较正常的一个要求。这样的话合并起来的话呢，分别做 x 这地方的话，4个减1个3x， 我都习惯这样子，就同一个类别挑出来写就好了，不要每次都学打开那是国1吧，啊，到国2就开始要学这个技巧，这样写比较快一点。左半边的数字叫负2，右半边的数字叫3，负2减3叫负5，这样，啊，你看我已经写蛮多次这种方式了，是告诉你说，这样你就不用写乐等的顺式，不需要写这样啊。这边的话呢，2个减1个叫1个，
-1减3-1减3，不行就写旁边。旁边你这样的话不会写错。这样再检查一下，没办法分解了，那就摆这样吧，你就摆着就可以了。这个是你的37页，37页里面当中的第一题哈。没问题哈。这是右半边吧，对吧？看一下我没有写错吧？右半边有嘞，有写错了。我知道了，没事，我这边多了一个应该没有这个。好嘞，就是这样。再来第二题的话，做法应该跟刚刚上面第二题差不多，有长相同嘛，有把它长相同把它换掉，再把它当 A。这种技巧叫换元啊，目的就是让它变得比较漂亮一点，就是在分解的过程当中，所以变成是 A 加1平方减3倍的 A 减7。乘法公式把它打开，叫 A 平方加2A 加1减掉3A 减7。合起来叫 A 平方，一次项有2个减3个，2减3负1，1减7叫做负6。这边再分解，6拆2个相减等于1，2跟3，负的多一点，负3这个，所以是 A 加2A 减3。看一下，看有没有问题啊？A 乘 A 是 A 没错，2乘负3负6，2加负3是负1没错。再把它还回来还回来的话呢，应该叫做，因为它是加的部分它放前面是正号，所以我就直接照抄了。x 平方减 x 加2等于 x 平方减 x 减3。看一下有没有可以分解的。2拆2个相加会等于负1，看有没有合理。3拆2个要相加要等于负1，有没有合理？那就只能摆着了。就是按那样，我读个题这是你的第二题的部分。那答案的话呢，我顺便就写给你了。第一题的老师讲解跟第二题的老师讲解。第一题的老师讲解。再来是第二题的老师讲解。好嘞，这是你的37页。